哈雷士公司执行111年后备军人资料清查业务访查工作，表现优异，获得全线特优第一名。在灾害防救业务，也因为四项特优、一项优等的佳绩，获得县长徐正伟颁予全线团体奖的肯定。另外，李干事刘依林也因为承办了义政业务，日前在国防部与内政部联合举办的第80届兵役节获得公开表扬。花莲市长魏家彦表扬民政科承办灾防业务以及义政业务，后备军人资料清查业务访查工作连续多年获得上级单位高度的肯定，今年再度拿下全县特优第一名的荣耀。最近台湾在国防的制度上面就是有一些改革，然后所以大家就是在点教招 这方面也做了一些就是精进这样子，所以就是其实这些要把他们点交，把后备军人点交找回来，那我们的资料都要非常有具有正确性，否则就是会有一些人他可能会漏掉，那他就没办法为国家尽这一份心力这样。去年度的那个灾害防救防评，经过县府评定，荣获全县的第一等，我们总共得到了四个特优啊，一个 GU。分数成绩是全县的第一名，我们能够今天有得到这个成绩实在是不容易，因为灾防的业务包含了跨科室、需要整合了相当多的科室来协助。市长魏家彦表示，这项殊荣是对于基层业务人员以及事工所推动为民服务的肯定，义政人员秉持着热情以及用心的服务精神，落实掌握花莲市的后备军人每月依法领营以及列管作业，进行实施全面的清查核对，才能够精进后备管理的工作。也感谢我们上级机关对我们花莲市公所111年的这个我们在灾防跟我们的义政的一个肯定，那也颁布了非常多的奖项给我们，那我们也希望说未来也得到市民的肯定以外，还要持续的保有原先的态度跟精神持续的为民来做一个服务。那也希望说来办理，不管是办理灾防或是义难跟一些包括后备的一些业务也希望都给我们基层的工作人员肯定后，那也希望他们的业务能够越做越好。值得一提的是，在义政工作，李干事刘依林也因为表现优异，上个月获得内政部颁给基优义政奖状，而且是花莲县唯一受奖的人员。魏家贤提到，灾害何时发生，从无得知，唯有灾前做好各项的预防措施，才能够有效的减轻灾害的损失。花莲市持续办理灾害防救深耕计划的教育训练，希望在面临灾害发生时，能因防灾准备工作完善健全，有效的减轻灾害的损失。记者林杰，花莲市采访报道。